关注我们开播的时候才能找到我们。咱家每天上午11点左右就会开播，每天上午的11点到2点我们都会开播。后面现炒的，不是说买的。新进直播间没有给河南老乡点关注的，一定要给河南老乡点关注啊！点击屏幕左上角主播的头像，点关注，关注。主播所在的位置是在河南郑州。